食古歌，作者韩愈。中生受持食古文，劝我视作食古歌。少年无人得仙术，财福将来食古河。周公灵池四海佛，宣王奋起飞天歌。大开明堂受雕刻，诸侯剑背名相模。所有基阳聘乡尊，万里禽兽皆家乐。晋公历成过万世，作诗作古会出鹅。将神在艺含第一，但选篆刻刘山河。故人日积也好了，贵物收获还为恶。方从何处得资本？何法尽笔无差额？素言义密托难晓，如体不类内无科。人心起免有法外，快剑逐断成高额。乱翔风助众仙下，山河撇树高之科。金城铁石锁柳状，古鼎玉水龙庭苏。落如便是不受日，二雅偏别无为德。孔子西行不得前，以直承受为虚讹。家无好过生可满，对处提泪双方得。一色初蒙福书丁，一年书盖千万河。故人将军在右府，为我度量骨求科。烛关沐浴各祭酒，如此至宝存其道。煎包食果可离地，食果只在所乐得。建筑太庙比个顶，功大气质必贵高。幸运若虎刘太学，诸生感慨得切磋。环境风道上典一，造见古国来奔波。元太特显罗节格，安地妥帖并不妥。大下心良无解惑，经历久远其无德。中条大官我无数，故欠感激多安阿。木当口好求未达，随后着手为魔术。日消月息就来物，六年世故空阴阁。喜之属书天之味，素之尚可朴别额。贵州八代精简罢，无人受习礼节奴。黄金太平日无数，兵刃如率终求科。安宁依处上伦列，愿家并口如仙河。
食古知歌知无处，何好我意记错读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